今天的蚵仔，搭配红五的紫菜，那我们加入一些红甜椒、葱花，还有我们东港三宝的樱花虾。哎，对，台湾的农渔业哈，真的是足赞的啦。我们很简单，以一些盐跟胡椒粉来做一个调味。然后最后我们要把这个那个紫菜给接着在一起，我们要加入一点点的地瓜粉，然后把它拌匀。一般我们都会用太白粉啊，太白粉跟地瓜粉有什么不一样啊？加在这里面。地瓜粉的那个接着性比较好，粘性比较强。哦。那我们就把它给拌匀了，像现在的味道就蛮香的。对。那我们今天拿一个一般在做的茶球，对，就是在过滤茶叶。我们来做一个塑形啦。哦，好聪明哦，用这个很特别的这个器具。那我们就把它给先放一半，然后蚵仔放进去之后，把它给覆盖好。哎，好聪明啊！怎么会利用这个喝茶的这个器具哈，来做我们今天这一道呢？鲜蚵球哦，我觉得真的很特别。老师，这是你自己想出来的？没有啦，这前辈都有在做，对，都有在做。我今天真的是开了眼界了，居然这样子可以拿来炸，而且我觉得它很适合。你看它还有那个链子，对不对？对。那可能像我现在唯一想到就是说，我就把它链在我的那个筷子上面，然后3根这像钓鱼一样。你等一下，难道你3根这样子拿着吗？对啊。那你们在餐厅每个厨师都这样子拿着？没有，多的时候我们当然是会找一个油网，然后直接集中在一起下锅，因为我餐厅的锅子会比较大。哦，所以连链子都一起下去就对了。对，链子会拔掉啦。哦，链子会拔掉。对。那么下锅的时候哈，要注意一点，就是下锅不要一次放，因为这个海藻我们有那个紫菜我们有清水洗过，然后里面含水量是非常多的。哦。对，你如果直接放的时候，它有水汽会溢出来。那我们只能慢慢放，就是油温不要太高，大概140、130，不然它也会喷上来。因为那条链子其实还蛮短的哦。就是我们大家如果很仔细看，你会发现哦，当厨师真的是很了不起的一个工作哦。我常常都跟这个厨师朋友聊天哦，我说不是说在你们面前夸厨师这个工作哦，我觉得厨师的这个工作哦，真的，我觉得比医生还要了不起啊！为什么？医生是有病了你才去找他啦，对不对？没病谁去看医生呢？但是厨师不一样哦，他可以做出好的东西，帮你呢。你不要生病，你只要吃我这么干净、这么营养的东西，你就不需要去找医生。所以说，我觉得厨师这个行业呢是非常重要的一个行业哦。是。那当我们水汽比较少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慢慢的把它给放下去。对。然后这样炸，大概炸个1分钟就好了。炸1分钟哦，里面蚵仔干没咸？对啦。因为其实它那个海藻本身就很容易被油这样吃进去，而且它这个整个茶球它不是密不通风的，它都是细孔。对。然后油温萃取，所以它蛮快熟的。那么在油炸的过程当中哦，那现在水汽变小了。变少了之后，它的泡泡啊越来越少的时候，我们要把它给加大，火温度给拉上来。就是一般的要逼油哈，就是把温度呢拉高一点。对。然后我们时间呢短一点，我们把油逼出来，不然待会儿这一球吃下去不得了啦。好，这个是我们小朱老师呢特别带过来的哈，它上面的东西其实都是可以吃的哦，就是。这个上面我们看到很漂亮，这个是我们的韭菜花，然后再来是这个可食用的这个菊花，好，那现在呢很流行呢，我们的摆盘上面都会有很多的花哦，所以我前2天在花市看到一堆的花都是可以吃的，然后他都告诉你说这个
可食用，你可以养在阳台上面哦。那我觉得很不错。台湾的这个花农他们也是也有跟上时代了哦，知道大家都喜欢把花呢放在我们的这个料理上面哦，所以呢，我们研发出就是说生产很多的这个可食用的花卉哦。那当然我们自己种最安心了嘛，因为一般我去看过，就是超市如果有卖那个食用花，非常非常的贵啊，比买一盆盆栽还要贵。这个我要帮这些花农讲话，因为无毒有机栽种啊，真的是很了不起，很辛苦，非常非常的辛苦，对，不是我们想象的这么轻松。没有一般传统的农药去帮它防止虫害啦、病菌啦，它们的损耗是相当的大的。有，我自己前一阵子在阳台种那个豌豆荚，我就想说，我还是去跟别人买好了。因为我抓那个虫抓了5、60只，我都不晓得该拿它们怎么办。想到它们会变成蝴蝶，我好难想象这么可怕的虫怎么会变成蝴蝶呢？就很烫嘛。对，因为我们可以稍等一下再把它打开。对。我们现在把它给打开，然后取出来就好。哇，很完整的一个这个紫菜鲜颗球哦。好，这个是我们今天呢另外一道这个紫菜鲜颗球哦。其实做法很简单。那其实给我们的一个分享就是说，我们生活中有很多呢我们常常用到的器具，其实它可以好几用，不是只是说装个茶球啊这样子而已哦。那我们今天非常感谢我们的这个小猪哦，真的是非常忙哈，尤其是现在很多人呢都喜欢外食嘛，不喜欢在家吃了哦，所以就是要来就是跟大家分享呢这么精彩的料理呢，其实准备工作非常的繁复哦。那我们真的很感谢小猪在百忙之中呢来到节目现场。